可以找暗装。当你在台上你很紧张的时候，你看着所有的陌生的面孔，那你就找你当天会跟你一起去的伙伴，你就说你帮我站在那个最远处的那里，一直给我点头就对了。这就是一种给我台上很大的能量跟回馈，很神奇。只要来到任何的场合，你觉得有点紧张的时候，找到啦啦队，看到有人愿意跟我眼神交流，我就不一定要完全自省了。我就可以点一个点一个点一个点。我每看到对方的时候，因为他是眼睛看着我的嘛，所以我是不是又会获得一些能量了？台上台下是一个互相丢接球一个过程。就算台下的人你们没有讲话，可是你们的眼神一回来，或是一个笑容一个点头，那都是一个能量回来，我就会觉得我又可以有更多能量带给大家了。